野心是要问狼人了，哎呀，能不能放过主吧？不要问狼人了。拿不掉了呗，好了。友善是如此乏味。其实还好了，打狼人打排位，排位真不怕狼人。手上的任务是唯一重要的。哎呀，哎呀，不是，这佛爷哥怎么也来了？坏兄弟们，小坏，佛爷哥也来了，还招了个死亡伞。粗鲁无礼，必须被根绝。佛爷哥怎地也在？这件事情没有提兵，这压根没出来。是压根没 A 出来，是吧？权力的维持必须不计代价。其实吧，就从我 solo 狼人，我后面晚上不是又 solo 了两把狼人吗？那两把其实就看得出来的，我要真打对线，其实狼人也拿我没什么办法，就他也杀不掉我，但是我也杀不掉他，但 solo 的话我也必须得杀他，所以就我一定会输。但其实打排位的话真没有很怕狼人的。进食好 low 啊。等待此程序启动，我将切除黑暗。喝个你逃逸，
他这等级起来之后没那么好打的，剑魔他这个东西等级起来之后我没那么好打，好碰他。炫个果子去，他这个位置不太好，这个位置我没法跟他打架。可是抓不中，哎，感觉休息了一天，整个人脑袋都清醒了好多啊。专注。提尔和沃夫终将迎来自己的宿命。提亚马特。等待会带来丰厚的奖赏。哦，这牌钻石，好像不是铂金的哈，你知道牌钻石的。而且这没办法，这等级起来我又游走了，你看我这没状态没蓝，我拿他们跟剑魔打吗？就我拿什么跟那个剑魔打呢？我肯定现在就发育一头啊，发育一头待会回家，回家之后再跟他打。狼人 solo 的话，说出来情感也是打不了的。solo 的话，狼人其实打不了的，没法打。你别这样硬上呀，哥们儿，你这已经不讲道理了，你这硬上。没啥道理，还是上的。先锋丢了蓝，他们的任务将被终止。谢谢乌中乌的一个情书，谢谢。我们现在不着急吧，我们等 TP 吧，等 TP 回家直接成分了，兄弟们，不要急啊！你不要看我现在在坐牢，但我这个是有规划的坐牢，知道吧？我愿意坐这个牢，因为游戏马上就要结束了，让他多消荡一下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游戏结束了，哥们，我回家成分了。窍门就是脑子机灵，手脚麻利。专家的标志就是精确。结束了。没有，主要是他等级起来吧，等级起来他技能 CD 快起来了，拿他是没有办法的。应该更加流行。有耐心才是好的。知道吧，这几分钟坐牢是正常的，该坐的。只要他现在出可以出这个禁食，你知道吗？禁食这个东西对线太强了，看嘛，他只要 Q 我们一下，他就回二十八连血。这换血怎么可能换得过他？
这没有办法，他咳血我神分，很公平嘛。得左右晃，骗他三秒 Q。你没有哪怕半点用处。不过他也咳血了，感觉短时间也杀不掉他，继续抓他们中弹吧。Shut down。黑暗的触摸比你想象的更紧。转进，我来抓。急急必想把我勾走，这个大招还要教一下呗。哇，真的感觉休息了一天脑袋清醒好多呀，兄弟们。 solo 的时候第二把为什么发病，哎，我不是在后面采访的时候他不是问我为什么，我不是说了吗，不是我的战斗时间，你知道吗，脑袋子有点嗡嗡的，形式的纯粹，功能的纯粹，打得不是很清醒，但可能也正是因为不清醒才有了那一期视频吧。如果我脑袋是清醒的话，那我就不会那样打了，那就没有那期视频了。得开大跑路了。战斗时间一把没赢，但是你明显发现战斗时间我跟他打的每一把时间都长了很多。先杀吧，来帮忙的，来帮忙的比较脆啊。GCP 两脚直接被我们踢死了，赶紧炫一下肚子，没有时间了。两层。你不值得我的半点同情。我会回来的。嗯，等一秒钟是为了等一耀光，等那个神圣分离者，顺便也等一下 Q 键 CD。在光亮里，他会了解黑暗。这把好像不好赢啊，队友都有点崩啊，队友都有点崩啊。人人有自己的位置，望不足以为，有耐心才是好运，否则是小运。我了结这件事情吧，立刻。这人还想操作啊？想法挺多。我
我们先把这个上路塔先拖守着吧，守着的话，你看这个建模就一直在上，我们这样有机会，对吧？就像现在这样，直接一上去，接 W， 然后踹二段 Q， 踹完二段 Q 之后等 Q 进的 CD， 然后到处晃，然后继续踹二段 Q， 然后等下一个 Q。就黏着他 Q 就好了。啊？真是浪费。家怎么又没了？这里拿 F 六蓄力一个二段 Q， 一上去直接先收破败王，哎。破败王收了，这个也是死的，还是一样的 QF6 加速。哇，跑得好快啊！这个算了算了算了，这个跑太快了。我是他跑太快了，把破败王杀了也可以吧。他那个我要大刀，他大他的时候他隐身了，然后我那个大刀就没开出来，没开出来就自动攻击踹到小兵去了，有点可惜。打这个剑魔还是一样的。W 显示上二段 Q 一踹，二段 Q 一踹之后就开始 各种拉扯，一技能挂墙骗他三段 Q， 直接插针眼一个二段 Q， 继续追 Q， 再 Q， 就杀死他们中单了，他们中单好肥。效率是成功的核心关键。一击一万毒球，城墙也就长久不了。耐心不是一种。可以叫队友也一起来啊，这位置很有可能能逮到人的。不用叫大刀留一点。推中路塔吧，逼大龙也行。拿到装备优势要开始去打这种小规模团，知道吗？就是抓他们的单，这里其实就是一个一个抓单，如果正面打五五的话其实我们不好赢，打五五的话可能会输的，抓单就好了。这把的话直接做十五吧，我们要打团或者做血手也可以，我们点个过渡生长，这把其实可以出血手。血手有一千的盾啊，这就是过度生长，过度生长加不灭，这血手直接有一千的盾了，然后再补一个秒表，挺好的。能上车吗？舰长上车，可以吧？嗯，这个号是铂金的，但排的是钻石啊，这个号。
然后帮队友稳住局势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单带了，让队友做好眼，这样子对否即使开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直接踢过去。如果对面没能把，也直接带过去了，打起来了。我可以踢这里，秩序因我而存在。直接找角落踢过去呗。哦，我们中单一个闪跑了。哇，视野好看啊。我们一个眼都没有，他们随便进个草我们就 A 不到了。好在一个血手啊，Your inhibitor has been destroyed. 耐心不是一种，先拖一下时间，拖一下时间。
完，他们太多表了，我杀谁我都不好杀、啊，哎，就感觉这把要输。我杀谁我都不好杀，你知道吗？